创造前所未见的速度，安徽女飞人李玉婷最后50米狂飙，甩开日本选手夺第一。大家好呀！就在2023年7月16日举办的亚洲田径锦标赛上，中国2个女飞人表现亮眼，她们就是女版苏炳添、袁琪琪和高冷女神李玉婷。李玉婷21岁，是安徽省阜阳人。很小的时候，短跑天赋就被老师发现，在国家的培养下，李玉婷不仅在接力赛表现出色，就连女子100米和200米的项目上都拿到过全国冠军。本次亚锦赛200米的预赛上，李玉婷拿到黑色第8道。这个运动员的挑战十分大，人类奔跑的时候不自觉看向右边，但是第8道右边空空如也，所以弯道起跑的不适和看不见对手的无奈，李玉婷只能靠自己克服，还要时刻小心日本主力之一，这位一看就是训练很猛的阿里莎。不过她是在第3跑道。让我们直接看到比赛吧。中国姑娘太厉害了，直接甩开了日本选手，以23秒99的成绩拿下了小组第1名，成功晋级半决赛。阿里莎追得那么猛，拿到了第2的名次，成绩是24秒12。在李玉婷准备半决赛的时候，让我们看到袁琪琪的表现如何。袁琪琪28岁，江苏张家港人，特别擅长100米和200米。本次比赛位于第4跑道，而他最大的竞争对手则是位于第7道，来自哈萨克斯坦的选手。让我们看到这场比赛吧。在最后的冲刺阶段，袁琪琪奋力冲刺，最终以24秒62的成绩拿下第4名，成功晋级决赛。第1名是哈萨克斯坦的选手，他打破了24秒大关，跑出了23秒98的好成绩，是预赛第1名。让我们看到半决赛。半决赛还是分成2组，首先看到袁琪琪，这一次中国选手位于第2跑道。只有成绩在半决赛中位于前8名才能进入决赛，8位选手都十分紧张。终于比赛开始了。很遗憾，袁琪琪在群狼环伺的情况下拿到了第6名，成绩是24秒00，比预赛提高了 0.65 秒。但是这场比赛有5个人打破24秒，甚至印度选手亚吉拉跑出了23秒29的好成绩，实在是不容易。现在就剩下独苗李玉婷了。得益于预赛的良好表现，李玉婷这次是在第5跑道的位置，日本选手则在第4跑道。这个安排，日本选手心里笑了，绝对能阻击碾压李玉婷。然而等到比赛开始，他才知道，在真正的实力面前，他的想法都是纸老虎。最终李玉婷第1个越过终点，日本选手紧跟其后，李玉婷以23秒52小组第1的成绩成功晋级决赛，日本選手再次拿下第2名的寶座。แล้วก็คนที่ทำความเร็วดีที่สุด2 คนเดี๋ยวดูอีกครั้งหนึ่งว่าสตาร์ทมานี่ก็เป็นนักกีฬาจากจีนนะครับหลีลู่ติงครับ在本次比赛中，李玉婷直接拉爆了日本选手，全程保持着领先优势。在人群中，李玉婷的身影分外明显，这就是咱们田径的希望啊！大家怎么看？评论区欢迎观众老爷们的来访。现如今，国内田径人才辈出，但在短跑项目中，较为突出的也就那么几个。自从张佩萌、苏炳添100米比赛相继跑进了10秒，现今只有2人突破过10秒大关。而现在，苏炳添却是中国在国际比赛中最耀眼的一个。在2015年5月的时候，苏炳添在国际田联钻石联赛美国尤金站的比赛中，跑出了9秒99的成绩，成为真正意义上第1位进入9秒大关的亚洲本土选手。而之后在国际田联世界挑战赛马德里站的男子100米决赛、雅加达亚运会田径男子100米的决赛中，相继跑进了9秒，
有如此优异的成绩，不仅跟他的天赋有关，同样也离不开他平时的刻苦训练。他不仅身体素质强悍，爆发力更是让人觉得恐怖。他对训练认真专注，喜欢总结经验，读书研究，只要对于跑步有帮助的行为，他都会去尝试。短跑属于无氧，需要在短时间内迅速爆发，这对腿部的肌肉要求极高。在比赛中，苏炳添的起跑爆发力量惊人，就连世界100米飞人博尔特都被他的惊人的速度吓到了。就像在2018年马德里田径赛男子100米半决赛中，苏炳添在第5道，而在第6道的是南非飞人，曾跑出过9秒97，是个狠角色。而面对这样的高手，苏炳添时候不慌。Otro hombre a nivel continental, a nivel europeo que sobresale en las últimas temporadas es el eslovaco Jan Polko, 10-20 este año. Para mí es uno de los mejores velocistas de Europa. Campeón de Europa en pista cubierta el año pasado, campeón de Europa sub-23. Y este es Arian Olmos Meyer, que ha sido ya 3 veces campeón del mundo de 60 metros. Corre por la calle 8 este año, 10-42, que de hecho es su mejor registro de siempre. Exactamente. Por lo tanto, 2 españoles en esta serie, los 2 con la misma marca, 10-42, y los 2 marca realizada esa marca personal y marcada. Insisto, para mí es que me encanta el chino Vintage. Un atleta con un tren inferior poderosísimo, Un caballo, pero claro, tiene muchísimos rivales como Richard Bridges, el sudafricano Tamboro, por debajo de 10 segundos de personales, marca personal. Más que interesante es la segunda serie de los 100 masculinos con Javier Martínez y con Arian Olmos Meyer, alguno de ellos de los 8 semifinalistas bajar de los 10-0-0, que sería un logro importantísimo aquí en Madrid。鸣枪声响起之后，苏炳添反应迅速，爆发惊人，一跃就跑到众人面前，而其他选手也不甘落后，也是疯狂加速。之后，苏炳添以10秒05的成绩冲过终点，最终苏炳添和第4道选手并列第一。Sí, sí, no hay ningún registro por debajo de 10 segundos, pero yo creo que los tiempos medios han estado por encima que en la primera semifinal. Primera muy igualada entre Min Jiangsu y el jovencito Filippo Tortu. Fíjense ustedes, la marca 10.05 para el ganador, y la marca tiene que ser muy parecida con el segundo clasificado, ¿no? Básicamente acá Sindine bajó de los 10.00 en la primera semifinal, esta segunda no va a ser posible repetir ese logro puntual, en cualquier caso una segunda semi también muy rápida y igualada entre Filippo Tortu y Víctor Italiano en el chino. Sí, sí. Y yo creo que tercero ha sido el colombiano, y curiosamente solo en una línea asistente. Pues fíjate, pero 10.04 Filippo Tortu y Bing Jiangsu, 10.04 marca de la temporada para el chino. Sí. Impresionante el italiano, está tirando al palo de récord italiano. 现如今，中国田径人才卓越，个个表现的都十分出色。就好比如男子100米，苏炳添起步爆发强，谢震业则是更加稳定。而女子100米，那就得有梁晓静、葛曼棋，她们2人都是现今女子100米的顶梁柱。而其中最为特别的就是广东女孩梁晓静了，她在赛场上有着非常人一般的爆发。而且她的笑容可以瞬间融化你，是如今国内女子短跑突出人物。在100米项目上，梁晓静有着超黑人般的爆发。就比如在2019年国际田联挑战赛柏林站女子100米预赛，梁晓静和韦永丽同场竞技，韦永丽在第4道，梁晓静在第8道。比赛开始后，梁晓静启动很稳，很快就与第6道选手并列第一。但之后在加速上，梁晓静有些乏力，但还是极力在冲刺，最终第3个冲过线。虽然这次梁晓静加速有些乏力，但梁晓静刷新了个人100米最好成绩。梁晓静的短跑天赋显而易见，前程启动堪称世界级的，
但是在后半程，梁小静加速有些乏力，这也是梁小静唯一的短板。但是在60米的项目上，他的这一短板便缩小了很多。就像在2018年英国伯明翰室内田径世锦赛女子60米预赛第3组，梁小静在第3组5道亮相，与获得过上届世锦赛60米亚军的荷兰飞人施佩尔斯同组 PK。Or equaling a personal best this winter. Lloyd is one of the more comfortable heats. We're obviously keeping an eye on fastest losers. Bianca Williams still the quickest after 2. There are 6 heats. Ashley Phillip, of course, going for Great Britain, our other competitor in this 60 metres. All of the contenders will just be having a little eye on each other in these heats. Not too scintillating in terms of times yet. 发令枪响后，梁小静表现非常不错，出发反应时间是0.167秒，从始至终都没有松下来，保持全力冲刺姿态。前20米一度与施佩尔斯齐头并进，最终跑出7秒24，以小组第3直接进入半决赛。施佩尔斯跑出7秒19，获得小组第1。梁小静在前20米就并列在第1了。但是由于后程加速没有大长腿选手那么有优势，所以导致后程加速有些乏力。但无论如何，梁小静能够以1.56米的身材让荷兰飞人施佩尔斯刮目相看。施佩尔斯可是北京世锦赛女子100米冠军的得主，曾击败过世界第1飞人汤普森，能得到他的认可，可见梁小静的天赋实在惊人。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有喜欢田径的小伙伴，记得点赞关注一下哦！我们下个视频再会，拜拜。慢慢的保持住，看看最后的冲线，11秒27，梁小静呢，比距离世锦赛达标差了0.03，就是基本上达标的水平，获得了这次挑战赛跟这个达标赛的冠军，还是赢在了前30米这个启动。梁小静11秒27获得了这次比赛的冠军。刘永丽呢是一直紧随其后，11秒38。葛曼棋11秒49。葛曼棋今天的决赛的表现，跟我们预想可能还是有点差距的。因为葛曼棋在今年呢也是连续跑到高水平。刚才我们介绍了，他在洛桑，然后呢在东京都跑到了11秒04、11秒05，11秒就是边上的成绩了。今年这个49呢，葛曼棋在今天后程有点跑崩了他这个整个后边我们就感觉能力不足有点。梁小静把整个体的节奏呢带到了一个高水准，而且他一直用这个速率压制下阵。对，换句话说，我们看的这个葛曼棋呢，就是由于体力问题而带来这个跑的技术的一个微小的变化。对。从这个动作，我们看到我们中国的女子团跑的全程跑的技术，应该说较以前来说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进步。但是从世界高水平来看呢，就是连续比赛的能力、持续比赛呢，您看两枪之间。